碧华三街与昆山路口，昆山路口碧华三街公园场这一带就会淹水。碧华三街269号，水沟都是满的哦，都是满的，都是满的。但是过了右边公园进去，碧华三街进去之后就不会淹了，都没有，也比较没有看到。但是左边呢，就都是水啦。社区里面都有止水阀门，都已经做起了，但是社区里面是没有淹到的，然后外面都是水，都是水。